你好，大姐。你好，卢大哥好。欢迎你到我们节目当中来。我们知道哈，很快我们这边有一个非常激动人心的时刻，就是我们期待已久的杨光老师的主创演唱会，要在洛杉矶举行了。对，我们知道呢，这次是你一个全是你自己在策划，当然也得到了很多朋友的支持。嗯哼，你会聊聊这个你做这个活动一个初衷好吗？初衷啊，我发现这个洛杉矶呢，就是很多有非常有这种情节的，就是对这个古典音乐的这种执迷、这种爱好，就是包括我就是其中。所以呢，这个这么多年来就一直想呢，有一场专门的一种就是古典音乐，就是专门这个故事，这个整个音乐会都是以古典为主的。所以这次呢，我有幸认识了杨光老师，所以我就想这个机会特别难得，而且是杨光老师通过跟我接触啊，接触了以后，哎，他就发现他说慧琼，你好像真的是对这个古典音乐特别执迷哈，特别这个痴情的那种。我说对，他说那要不要我可以在这边唱，可以在这边唱一个演唱会。所以我就是主要就是自己爱好，完了也发现的确是在洛杉矶有非常多的票友。是，其实我们都是很老的朋友了，其实二三十年了。对呀、啊，我记得90年代，最90年代初期就组成了一个华人合唱团。对、嗯、对，在那时候就其实那时候已经在做中美文化的这个交流和推动作用。我记得你这个组织合唱团的第一个大型的演出，就是赵宝昌老师指挥的黄河大合唱，是这样吗？对的，那是97年香港回归那一年，的确是。但是在这个再早，我大概在93年，我第一场的音乐会呢，就是全新的震撼，在那个 Lautman Center 那边组织的。当时呢，我觉得就是我的一种多年的一种梦想。我83年来美国嘛，所以一直等了10年，也没有人知道我是唱歌，也没有人知道我到底是以前是搞音乐都没有。但我自己心底里的那股热情的劲儿就一直就不减。所以呢，等到刚好那个时候生意也比较稳定了，93年，那我就想干脆我就搞来一个发烧友的一个发泄一下吧。所以我就去搞了这个全新的震撼，没想到还是蛮成功的。我觉得我自己去推票，我自己去贴海报，我自己去这个基本上我是送票的，因为我的演出呢，我觉得不要有大家有压力，就是你要认识这个东西，我们有能力的人就多出钱多出力是没问题的啊。那你这个从不懂，总是有个认同的这个认同的这个过程。所以20多年过来，我才发现，好多人喜欢古典音乐。是啊，是这样的。所以93年到现在，数数也就是24年了吧？对，24年。我记得就是第一次黄河大合唱的时候，我对我的感受很深。所以那时候我也只是一个记者，特别震撼。那个结束以后、啊，很多人站起来鼓掌，长时间的不愿意离去。所以你还记得？到现在已经过世了。啊，他多次给大家谢幕，你还记得吗？对对对，我记得。作为一个企业家，出来热心这个奉献，然后服务大家。对我印象很深刻的每次排练，谢谢、那都是很多人从事不同的工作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每天抽一点时间业余时间、哎、然后呢你去把这个盒饭从这个餐馆用你的车运过来、这个都是对我来说历历在目。谢谢大哥，谢谢我们还有一位这么细心的朋友哈，这20多年一直对我的这个观察。其实真的不是我一个人在做这个事儿，我只是比较喜欢古典音乐。但是呢，我们合唱团，你看我们的团委啊，我们的一大帮朋友，他们是一声令下，从各个地方东南西北啊，有些远到圣地亚哥啊、Dawson Oak 啊、Orange County 啊、尔湾这些就过来。所以呢，我作为我自己呢，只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挑头吧。但是真正参与的是大家，我也喜欢看到这种热闹的场面啊、所以我真的是你现在提醒我了，我记得就是在帕萨迪纳的那一场哈，97年香港回归，的确是多次谢幕。因为据我所知哈，后来大使馆跟我说，在这个前面，我们洛杉矶还真没有演过黄河，没有这么大型的，就是几百号人在上面唱。所以从那次起，我对这种搞这种大型演出呢，就是慢慢的一种潜移默化改变我自己。有些时候呢，就是要大家参与呢，他有就重在参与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非常
要非常非常感觉非常好，不是这个好像一枝独秀在那边自己玩不好。所以我感谢那个鲁安大哥还记得我们这个九七年那一幕，谢谢你。谢谢大姐长期对我们社区的奉献，谢谢。谢谢。这次活动圆满成功。好的，谢谢。谢谢。